了，走了。走了。好，又撞了，又撞车了哈。结爸爸。你要去哪里啊？坐啊哈。看东西啊，儿子。爹，过来。你喜欢吃哪种口味？薯条。棒。对啊。哦，你不要。耶！要去哪里哈？要去哪里哈？小心会跌倒哦。行道，你要去哪里？